像 Patrick。 也没有事情好消遣，多久了我都没变，我都没变，爱你这回事整整两年，我没有打算停止一切。哎呦，彭宇很厉害，可以哦，都会哦。对啊，想说我没有誓言，可惜了，可惜的点长得像 Patrick。 也没有事情好消遣。哎，正确答案请看。来，浪费，谁的歌？林宥嘉。有感，有感。对，这首歌那个徐佳莹也有翻唱，所以有男生版，有女生版。好嘞，来来，答错了来一杯。好，下一下。海产基本上已经准备出局了。哎呀，海产要喝蛋黄什么东西？好浓哦，这杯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哦，好苦哦，苦茶哦，黄连啦，黄连，哑巴吃黄连，有苦难言，苦茶。